众所周知，如今的假面骑士主打就是一个音效越长越牛掰，尤其是那些最终形态，往往整一个出征场就要占掉相当一大部分的进度条。毕竟每集的打架时间就那么点，变身时的报幕时间越长，越能够证明其结束战斗的时间到底有多速度。基本上不是什么全知全能，就是完全无敌。本期视频阿伟就来带各位看一看假面骑士中都有哪些变身音效巨长的最终形态。Number 1 EA 无敌，无敌玩家的变身音效属于是一次十分大胆的尝试。毕竟之前的假面骑士很少会在音效中直截了当的加入这么长的人声，基本上都还是以音效为主。但是 EA 的无敌直接就是一个临阵起手，主打就是一个名牌无敌。毕竟是最强的玩家，多花点功夫在变身音效上，倒也算是合情合理了。再说了，轻轻松松就能解决战斗的无敌，不用变身音效占点时间，那说不定都没办法解决篇幅的问题了。Number 2虫皇石王，其实还真的不能这么算。在石王的 TV 里，虫皇之所以屡屡失憋，基本上不是因为剧情杀，就是碰到了机制怪，说是火力全开，实际上是被各种限制。在 TV 外面，虫皇内是真神挡杀神，当然了，其变身音效也真的是假面骑士史上之最。想起了历代骑士音效，让人觉得十分具有年代感。随后从空我开始，一个个报幕，更是让不少粉丝一下就记住了历代骑士的登场顺序。到最后，虫皇石王的音效登场，那种庄严的君王之感，简直可以说是一下子不三十胜任。十胜任作为胜任的顶尖战力，同样也有着不可取代的地位。